那种战争内乱的时候，连吃一口饭的机会都没有。有个女的长得不错，在逃难，正好遏制从 日本兵攻到中国去了，然后到那种偏僻乡下的地方去抢战，然后一个年轻的女的带着弟弟妹妹在逃，差不多15、16岁吧，结果日本兵抓到，当然女的都逃不过嘛，绝对强奸轮奸嘛，那么他就告诉他们用手比划，我可以吃东西吗？因为他们正在吃。那么他们从旁边逃出来，听到他们去抓，看到他们有一鼠鼠有什么这些口水在流，他给他们强奸没问题，肉体，但换得来吃，他多少天没有吃了，所以呢，他们就丢给他一个 玉米，他就一面吃玉米，人家一直轮奸，一个一个来，这样好满意，好高兴，笑着这样子。然后呢，中间第二三个再上来，能不能再一个或者两个？有没有吃剩的那个鸡腿，还有一点肉，让他带回去给他弟弟妹妹？这方面算什么？只要吃，不要饿死就好了。我那个时候看着这部电影，我深深的记在心里。为了一口饭，为了能够再生存，什么东西都不是了，什么面子、自尊、尊严，什么痛苦都不算一回事了。你看我们有的吃还不吃，还浪费，还这样子这样那样，那都是我们的福报，你们知道吗？